我们现在要来打空洞骑士的一个很厉害的，算中头目吧，叫做水晶守护，水晶守卫。其实本来你有在这里也有打过，对，你看那里有一个刺，他本来是想要关起来。我们打完之后，我们就要去吃午餐跟买东西。然后你要去打第二阶段他，就跟那个黑暗武器，你已经打完第一阶段，可是第二阶段打不赢。对，然后。我刚刚已经其实失败好几次了，我觉得这次会赢，所以我就把它拍一下。不能摊刀啊！完了，你摊刀了，摊刀了，不能。它一发射那个细细的，就要赶快逃了。啊！又中。哎呦！没有，我补了两滴了，不能贪刀，打一刀就要逃了。哎，他这是射更快、欸，我要生气了。啊，完了，贪刀了。啊，他靠好近。啊，装太快，最后一滴血了，快没血了，爆了。在补血的时候，而且他打我每一次扣两滴，所以我虽然补了两滴也没有用。好，再一次。你只能被砍四下，活活真的很难，就是强化版的啦。但是强化版，本来他打你就一滴一滴扣，所以我只能容错几次。你看我现在几滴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滴，只能容错四次，只有四次的被打到的机会。你这四次他打一次扣。啊，完了！我刚刚摊刀，多打一下，又中，忍不住就会想多打一下。哎、欸，我跳起来在空中瞄准我，完了，完了，他会这样啊？更快，他会这样。我刚刚已经提醒过你，我知道。好，他向下左右，他每个方向都射到。现在是第几次挑战？第三次哦，从我开始记录是第三次，我们就当到第三次。其实还没开始拍之前，已经挑战了三四次吧？四次，我们先当做第三次就好。看我们几次能打赢他。哦，好近哦！啊，完了。他等一下想射多人都可以啊。完了，我觉得这次不妙。啊，又被空中拦截。四次，第四次。第三次，现在准备第四次。第四次被你打输了。我还想说，我这次一次就过，还特别拿。这个 GoPro 把它拍下来，一次就过，好像很厉害的感觉，有没有？第四次，第三次打完了，第四次打完我才会亮起来。啊！啊，完了，还好。你这样可以，你有时候打图王，你有时候不知道策略，这样人家也可以看看你是怎么打的。对啊，可以给。卡关的人参考啊！完了，他直接瞄准空中，不能补血。你快要爆炸！我补到三颗，可以多撑一下。啊！趁我补血的时候。贪刀了。不是我想补血。我想说，我三滴的话就可以多撑一下。啊！被空中压了。距离太近了，第几次了？第四次了。哦，真的不能有补血的念头。可是你没有血的时候，你会很害怕，会想要补。一补血，你就站在原地不能动。你可以用能量轰炸它。宁可把能量拿来攻击它，也不要拿来补血了。对啊。尽快的打倒它，才是最好的，才是最好的解决办法。它跳起来的话，你有一招，你可以往上加 B。你往上加 B， 不要害怕，往上加 B。就会叫幽灵去上面啊！太慢跳了，又太慢跳了，然后又弹刀，快跳！我就输了，炸他好了，炸他还第一次，第几次了？好像你第五次，好像我自己自爆，对，好像自己自爆，自己变成一个炸弹自爆。我觉得越来越快，没有撑比较久的感觉。我决定我不弹刀，我一刀一刀的打，我打一刀我就不打了。一刀一刀的慢慢跟他消耗，他总有一天会被打死。我仔细看他，乱扯，
你好近、啊欸，离我好近哦，让我怎么躲？看清楚他的动作。我讨厌是讨厌在他没有写字写，让你不知道要撑多久。有看清楚他的动作，不要贪心啊！被逼到角落就没办法，这不是。但是你不是可以用那个往上丢零轰卡吗？被逼到角落就不是贪心的问题了。那你根本他想引诱我，你有发现吗？我刚刚已经跳一点点了。有了啦，我这次不贪刀。等一下，刚说完话就贪刀了。啊！这空中被拦截，被压死。我想补血，我又想补血了。我想说补成三滴。你为什么不轰炸呢？轰炸也没有用，他压过来。第几次了，彤彤？第五次、啊，第六次。第六次。第六次，好，第六次挑战。你去前面帮我比个六好了，第六次，每一次你就去比一个数字好了，这样就很清楚了。第六次哦，还不发黑色，哎、欸，被射到了。第六次能不能过？又被射到，那你这次已经算厉害了，这次比较撑了。啊，完了，六分是赚了，要变成零哦，再来就是变零哦。哎、欸，过了，哎、欸，过了还在射，还要补射一刀，我过了，过了，过了，又打赢了。耶耶耶！彤彤，赶快我们庆祝动作，赶快，还记得吗？庆祝动作来，傻没看到的。Yes， 过了过了，后面有什么东西？好紧张、哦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爸爸，你现在可以补血了。可以补血了。打赢了，终于打赢了。而且他身上很多钱呢。对啊，我现在不缺钱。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啊，那个碎片。我说你刚才不缺什么？我说游戏里面不缺钱了、啊，那个脸的面具的碎片，我快挤满了，挤满就可以加血，多一颗血，对。你这一颗。现在哪里啊？我现在哪里？地图怎么没显示？因为你把指南针换掉了、欸、啊！我把指南针换掉了，对，先去换回来。对，你好聪明，你记得，因为我刚刚为了增加那个蓝色的血哦，你把指南针换掉，要换回来，要换回来，要把指南针换回来，要有指南针才能看出我现在在哪，然后再装幼虫之歌，这是你原本的策略。对，好，我看一下哦 ，OK， 好，那我就拍到这边了，我们去上面吧。没有，我们要去吃午餐了，现在已经12:30了。啊，不是说啊，下次啦。下次要去，刚好这边就可以存档。妈妈不是说她要存？没有，我们要去大卖场买东西，家里的起司牛奶都快没了。哦，好，我就拍到这边了，大家拜拜，祝福大家健康、平安、快乐，拜拜，拜拜。你要去哪里了？拜拜。有